大家好，我是馒头爸爸。这期视频是有关房车上的空调。我们计划返厂换掉原车上的家用空调，因为涉及到柜门定制和原箱体的修复，只有回到厂家才能得到完美的解决。话说太阳能的改装目前让我非常满意，但是开源做好了，节流也不能忽视。改装房车上的空调就是为了节流而考虑，为我们一家三口房车漫游中国的再次出发做准备。馒头妈妈为我准备了一些干粮和接下来要换洗的衣服。三门走起，到了厂家已是临近下班，独自一人在房车上睡了一晚上。第二天一早，谢工还给我带了三门特色的豆腐煎饼，味道真的是很不错啊。上期视频的结尾我提到，这期原本是要跟大家分享如何远程控制逆变器，然后提前开启空调的，因为和厂家约好了改装空调的时间，所以改装远程控制的视频就先暂时搁置一下，等空调改装好了，我会尽快分享给大家的。我打算顺便把我的也洗一下，干净一点，装上空调漂亮一些。这期视频就先跟大家聊聊房车上的空调吧，分享一下我对房车上应该选择什么样的空调的观点，我要换掉现有家用空调的原因，以及给大家展示一下空调改装完后的初步成果。早上把这个柜子拆掉门板，然后后面补了一块垫板。等一下呢，空调师傅呢来了，让他把这个内机呢，行车空调的内机往左边移一点，让那边位置多留出一点。然后这个空调呢要拆掉，原来内机是放在这里的，占了很大的一个空间。现在我要把这个空间利用起来，把内机外机说错了，背在后面，管子直接从这边上面走，然后这边呢再重新做成那个柜子，可以放很多衣服。馒头妈妈很开心，外机上面全是灰，散热片上。管子从那边走过来，一直走到下面，这样子走过来，然后从这边穿过去。这台小米空调做工感觉还是挺不错的，重量也不是很重，30公斤还不到。这个地方呢，到时候叫它补回去。然后我计划装在左上角这个位置，柜子那边出来的打个孔，然后直通进去。这边底下还镂空的，现在也要把它填掉，然后把这个洞也给补掉。师傅现在把空调原来旧的管子给拉出来，这个锂电池挡住位置了，要重新拆。原来的美的空调已经拆下来了，小米空调我计划是挂在外面，这样一个是节省里面的储物空间，另外的呢，它这个散热也会比较好。原来呢制冷效果不好呢，很大原因也是因为这个散热效果太差了。师傅打孔了，打那个支架上的孔。支架是这个不锈钢的支架，网上买的，非常结实，分量很沉的，很结实的。给大家看一下啊，我特意加了这个垫片，这个垫片呢宽一点，因为原来的话它这个支架比较窄，大概就3公分可能左右吧。在我怕左右晃动的时候啊，对这个板的受力会不太好。它现在这个垫片啊，里面打了那个结构胶呢，然后再通过螺丝呢给它拉紧，上下2颗螺丝拉紧，那这样子它的力，横向的力啊就会受得了，这样就很牢了。上下垂直的力吧，因为它这个力臂很大很长，所以肯定是没问题。主要我担心左右的力，所以我加了这个垫片。对比一下我这个外机啊，我这个美的是1.5匹的啊，然后那个小米呢，美的是只有1匹的，小米是1.5匹。反而一匹的比1.5匹的外机还要大。我买小米的一个重要原因，就是因为小米的那个外机比较小巧一点。刚才办公室休息了一会儿，现在过来师傅已经把外机都装上去了。我站远一点看看啊，这个外机还是蛮协调的，我觉得。看一下后面侧边，看到里面还有不锈钢的螺丝，耐心的又给我拆掉重新换，因为常理啊，它原来这个螺丝它不是不锈钢的。我这个架子还有这个垫片全是不锈钢的。好嘞，这样我拿东西的话，就进出的话就不会被原来是凸起的一层板嘛，现在把板拿掉了，然后后面的洞也补上去了，就非常美观了。这样，这边晚上还在加班，后面那个柜子搞好了，然后前面的话就差那个空调，明天空调的师傅明天过来装。可能有些车友就会有疑问了。那我的车上明明都已经是家用空调了，为什么我还要选择换掉它呢？虽然改装前我们车上装的也是变频空调，但能效比是旧国标的4.2，制冷功率的峰值达到2400多瓦，所以第一个换掉它的原因就是因为功率和能耗。
第二个原因是一匹空调的制冷效果太不给力了，完全达不到设定的温度，这也直接导致一直2400瓦满功率在运行。我猜测这和制冷量不够以及外机散热不足有关。C 型房车保温再好，和住宅的墙体保温还是没法比的，我们得按照顶楼阳光房外加西晒的标准去匹配。第三个原因是空调内机的位置安装不合理，导致小馒头和妈妈睡后床，脚被冷风直吹，而我睡额头床却还热得不行，车内的热空气全都集中跑到额头床来了。所以这次改装空调的思路就非常明确，完全是对症下药。首先要更换为新国标的1级能效 1.5 匹家用变频空调，然后就是改变内外机的位置。在此非常感谢我们歌诗达车友群里的2位改装大佬，一个是上海的老邓，另外一个是苏州的汤哥，他们为我这次空调改装贡献了非常多的参考意见。在房车上装什么空调是一直困扰车友们很长时间的一个话题，我希望大家不要道听途说，人云亦云，也不要完全相信房车自媒体的话，尊重事实和数据才是客观明智的选择。所以改空调之前我就做了一些功课，抵制空调等一些非主流的我就暂且不做讨论。针对房车空调目前主流采用的顶置空调和家用空调，我来说说自己的观点。顶置空调的制冷效果我还是非常认可的，但是车友们普遍反映的缺点是噪音大、能耗高、价格贵，一般都在1万元左右。而家用空调制冷效果好、静音、能耗低、价格实惠，只需小几千块钱就够了。除了内外机占用一定的车内储藏空间之外，我几乎想不到它的缺点了。所以在这里我也亮明自己的态度，在目前的条件下，我强烈建议车友们选择家用空调，也希望我的改装经历能给车友们在如何选择房车空调上带来一些参考意义。我的车为什么上架子呢？因为我的采暖坏了。这个采暖拆完的时候，谢工说是主板坏了，然后现在把整个都拆成这样子。走了，一时半会儿还搞不好，要停1个多礼拜呢，先回去了。空调是装好了，就这个比较光的地方呢，因为它要打腻子。下次返厂提车，我再给大家做个空调功率能耗的详细评测。好了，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豌豆帮出发，我们下期再见。